咱这篇吼，甲咱昨读的迄篇六组吼，会好连接。啊，后啊，等下甲连接吼，因为咱阿兄仔头仔讲迄个故事啊，非常好。昨后啊讲六组伊啦吼，啥物？外境无情讲五对啦，哦，法相语言12对啦，自性启用19对，尴尬多30对。对啊，因为记性歹咋啊？按5线加数，我无法度记迄36对，所以后啊，甲用2对。我昨讲我用2对就非常好用。啊，后啊吼，啥讲用迄2对就非常好用，你知影？后啊，等下来记一个啊，迄2对叫做好歹相对，好福相随啦。吼，当然这无伫咧啦，做迄36对内底啦吼，嘿啦。但是敢用即2对哦，都非常好用。啊，后啊记一个例，就大家做参考。后啊吼，因为就做拓网出租啊嘛吼。啊，主席啊，阵讲吼，拓网啊吼，伊栋啊，规个拢做了了，这应该是算福啊，算福。哦，那拢做了了，算福啦，是福啦，嘿，是福啦吼，福气来对无？好就对啦，因为做了伤好嘛，对无？啊，机车就济啊，阴阳厝边头尾就济啊，啊，就开始红面，就代志用对无？安尼这好就对啦。啊，阮太太为着这个代志咧放不下，我讲我按过好啊对来的时候，福气佫对啦。对啊。啊，是安怎伊知？因为好歹相对啊，伊讲啊福气啥对啊？啊，无人安尼甲你骂你要安怎照这个境来练咱的心，是毋是伫烦恼当中定住心性，提升咱的心情，稳放好稳稳。啊，假使讲你会过这是好事嘛？吼，安尼是毋是佫是种好事啊？去应对啊，对无？是嘛？啊，即种嘛是佫有咱的一种的提升啊，对无？是嘛呢？所以讲，这个好歹相对，互相相随啊，嘿啊。啊，今日我佫甲阮太太讲一句话啦，伊讲吼，天也要害人啊吼，毋人也要害人害袂死啊，都爱家己害家己，甲害死啊，哎呀。啊，天人也要助人吼，是袂枉啦，都爱天要助人，才会枉。啊，阮太太讲，第一句伊是听有，人害人是害袂死，爱家己害甲害死，因为自作的啦，自作孽不可活。人敢若家己害，哪害你害死？是你家己要害你家己，甲害死呢？你家己要跳话啊？是嘛呢？人啊拢家己害，迄嘛是外强的呀。但是你也要互你家己死哦，迄是你家己所心生出。迄种你家己，譬如讲我爱歌，我爱啉酒，啊我著爱创啥？迄你家己害，迄个害死。人要带你去，你用莫去啦。所以人害你是害袂死，你家己害你害袂死。啊，我甲讲吼，人助人袂枉啦吼。阮太太讲人助人应该是会枉的。我讲吼，咱来记一个吼历史上上有名的一个军师，啥物啊？历史上上有名的军师啥物啊？诸葛孔明。嘿对，诸葛孔明算上厉害啊吧？你看伊要扶我斗敢扶会起来？安尼人助人敢助用，但天也要助人吼，才会枉。阮太太讲啊，天是要安怎助人的枉？我讲天要助人的方式吼，就甲这边讲的同款。天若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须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，饿其体肤，空乏其身啊，行我乱其手。爱先有形的，活你的身躯，活你的形，所以苦其心志，劳其活你的活。过来，其他就是爱活你的人才。啊，这个毋是无可吗？这是天要做的。当你有这个代志拢会过的时阵，伫照这个境练心，你的心有法度练心化成的时阵。你能力提升啊，这毋是天要做啊，你能力就能提升啊。啊，这也属于咱讲做啥物叫做无可。所以有当时啊，后啊，你感觉讲吼，其实有当啊，你会了解的时阵啊吼，你会了解着好歹相对，好好相处，你敢不敢求？因为你求好，后壁歹就来哦。像你求好，后壁好就来哦。当你也有法度去领悟着即层的道理，你就有法度了解六祖伊讲如。若欲知心要，但对一切善恶莫去思量，自然能得入清净心体，湛然常寂，妙用灵沙。啊，有足清楚无？啊，有连贯啦吼。咱要搁求吗？需要求吗？因为你求一个好，会对一个歹；求一个好，会对一个好啊。你要搁求吗？自然你就有法度去了解到经典顶悬伊的真实意是啥物。所以后啊，安尼即2工仔过的时，咱讲起来六祖即句话，互后啊非常深。所以后啊，拢甲咱太太讲，有当伊内底心嘛，佫起一个念心，我讲吼，六祖讲吼，如若欲知心要，但对一切善恶莫去思量，自然能得入清净心体。
湛然长景，妙用恒山。安尼经典有足清楚。所以经典是连贯。所以讲，像咱张电老师讲一句话，讲这实在是妙。伊讲因为张伊足想要了解迄36对，所以一直很想要进去，做到进不去，对无？其实我甲你讲，像即世人吼，拢一直足想要趁钱，但是拢趁无钱。变做吼，即几年啊上我想要趁钱，结果就是即几年趁上多钱。安尼有妙无？妙。啊，真正就是安尼。其实我食到遮大汉哦，我自我细汉我就立志要趁大钱，但是就是愈想要趁钱，愈趁无钱，足奇怪。变做即几年哦，较无想要趁钱，变做即几年啊趁较侪钱。啊，到底是安怎？有时候哦，当我们在我讲好歹相对，好相随。当你在想一个有，会产生一个无；当你想成要个要而你就会失去。人若无求好，就袂歹；无想要求赢，就袂输。你想要大脚，大家嘛想要赢，啊，毋甲输甲胃口底，对无？是安尼。啊，人若无想要进，就袂进；人若无想要胜，就袂败。即中间真正分量就是一个，真正就是一个相对。就所以讲，后啊，毋甲讲，我虽然袂晓六组迄36对，毋过后啊，读即2年经典，我有学着，我会悟着2对尔。但即2对互后啊，对你外口的时阵，感觉就非常好。甲即摆时阵，我感觉真的是妙用恒山，摕较对，套会着落；摕较对，就用会着落。所以有当时的时阵，咱到底要做啥？咱到底要求啥？有当时啊，你求职，有所得必有所失。一进一退，一来一去，啊，毋是到尾，毋是抑个个，毋是拢平平等嘛。啊，头拄啊，咱迄个陈讲师讲迄个故事实在是真好。其实有时候，当你放下什么，你都得到了；但是如果你放不下，你什么都得不到，到最后的结果还是一样。到最后不放下，还是得放下。但你愿意相信的放下，跟你心不甘情不愿放下，结果是一样的。但结论不一样。你那个起心动念，你的动话是也无做叫你放回，你真正相信甲放回，啊，甲你尾啊是真正力不从心甲放回，那就完全不一样。所以不是在于你做什么，而是在于你做任何事情的当下的每一个起心跟动念是什么。世人看的讲，这唔对。其实无一定是唔对，所以咱原了内底有讲一句讲了一声，所以讲咱其实36对嘛有讲，真甲假吼相对啦，实甲虚相对。啊，咱原了内底伊嘛有讲，伊嘛有讲到一个小，伊讲有时候吼天地鬼神与圣人同是非，不与世俗百姓同取舍。啊，咱是用世俗百姓在看事情，也是用天地鬼神圣人在看事情。像许啊，最近有一个亲情，因为着囡仔无爱读册，啊，规工拢伫遐滑手机、耍手机啊，学学方面爱足困扰。啊，其实吼，好像有甲建议啊，我讲有当时你叫囡仔读册啊吼，是为着爱囡仔读册，也是爱囡仔成绩好来读册。有当时啊，咱毋知咱家己要爱啥，你哪会知囡仔要爱啥？啊，你惊第二叫伊读册，第二叫啊，你无真正去了解伊。无你嘛爱先了解你家己。当你家己无了解你家己，你要安怎去叫囡仔来做即件代志？有当仔囡仔做即件代志，譬如讲世俗即摆大家追求就是成绩。就我之前有听一个故事，一个自细汉吼，甲大汉吼，伊拢伫咧资优班吼，拢全校第一名毕业。有一摆因妈妈伊甲塞去安排吼，安排去美国哦读册哦，伊嘛拢照因兜安排。但是毕业迄工的时阵啊吼，伊甲毕业证书寄来，甲一张遗书寄来，因为自杀。伊讲你们要的我都帮你们完成，我要走。妈妈甲爸爸吼是厝哭甲乡啊假死，因也会感觉是迄张毕业证书吗？但是囡仔真正爱啥？有当咱爱，咱要求囡仔敢是真正爱其需要嘛？有时候我们错认哦，所以讲。五祖迄当阵甲咱讲哦，不是本心学法无益啊。有当时咱家己就无了解家己啊，咱要安怎去了解别人？要了解别人，真正是爱先了解家己。了后你才有法度去了解别人，但是咱拢要先了解别人，才要转来了解家己。
啊，有当要改变别人，进前是爱先来改变家己。有当咱拢是要改变别人。你家己唔改变，你要改变别人，你有法度感动人。所以袁老原地讲，行事不能如意啊，要怪自己德性修得不够完整，所以不敢感动他，所以要对家己搁有感恩。这嘛较有法度符合咱的经典，爱不管是反观主教、反观主线，一直解决顶悬来想者。啊，所以讲有当时啊讲，啥物叫做磨合？其实啦吼，这就是啊吼，天要做人，天要做人就是爱安尼啊。但是咱惊天甲咱斗相共的，因为天要甲咱斗相共，咱就要惊死，要搁甲我考啊。所以后来拢听讲哦，毋免惊考，拢准备好啊，足期待，看还佫有叫过来无去，是安尼。这等于天加不就是逆来的？这王凤鸣是安尼讲嘛，天降罪就是顺来。后来颠倒吼，也感觉吼，逐项拢顺时的时，颠倒下下吼，错会当，颠倒咧烦恼，是安尼。像即两工仔吼，后来吼，阮太太，阮咧附近有一间庙嘛吼，平省中啊，着举办啥物跋杯活动，去跋杯啊吼。啊，跋10杯有一间，I P 佫毋知啥物换真好，啊1杯、2杯、3杯、4杯，甲10杯拢有奖品。阮太太，我就甲讲，啊无咱嘛来共跋一个杯，阮太太讲来啦，咱莫去共跋杯。我讲这是真头活动，咱是来共参。100块啦，着咱是共参。啊，当然我跋的一个着硬杯啦，吼，真够跋。阮太太跋一个笑杯啊，着跋煞嘛。啊，伊有毛菜真偏为啥？咱讲无代无志，讲通知阮着一只铁马啊。啊，要共领只铁马，甲非常的歹势，我啊无我关一声，我讲免，这毋免管，毋免歹势。阮太太紧甲伊讲，啊无即只车吼，怎啊关落慈善咧后港伊妈是毋定好袂好啦。所以有当时啊讲吼，敢安尼求一个，其实咱无要求啦，咱真正无要爱这物件。因为这个物件对咱来讲，其实咱嘛无三成作用，咱即只铁马咱嘛无效啊。啊变做讲吼，后来你讲就讲好歹其实相对好好相随。啊，后来是讲我无代无志，呾抽只猪尾袂我关一个字讲，毋免我安尼足歹势，讲袂啦。嘿，啊，这毛菜大家有机会。啊，所以我后来要讲的就讲，咱爱真正去了解经典。当你真正了解着讲，好歹既然是相对好好相随，好就会对歹，好就会对好。安尼你自然就法度去了解着咱人祖伊要讲的真实理。所以后来我听迄段经典读到遐讲，哦，这经典实在是经典，加一字减一字吼，拢是加。嘿啊，减一字也减，所以讲伊讲了非常好，所以我等我就甲太太讲，我念这段来听，你看我需要甲你解说，你甲我讲。啊，后来就讲，如若欲知心要，对一切善恶莫去思量，自然能得入清净心体，暂无常寂，妙用平常。我太太讲免解说，因为就是安尼。啊，所以讲，既然你福也毋敢求，祸你也毋敢求。那你还会失善失恶吗？那就对一切善都莫去思量，做这代志就顺其自然，该安怎就安怎，该安怎处理就安怎处理。啊，那你还要失善失恶吗？啊，那你才能自然得入清净心体。当然，有啊是还袂到迄个境界，但是我有去碰触着，我就感觉哦，真正妙用平常，非常的好用。以上就好，感谢大家。